来了，走吧。住了，静，静，出来吧！别落花呀，三哥，快点！你们要的人已经在这儿了，我要的起源珠解法呢？我帮你去。看来冷漠都已经告诉你了。你怎么说话不算话？老兄，我能问你一句话吗？你怎么知道起源珠这个阵法？没错，这里地处偏僻，你是如何知道的？而且当时你说了一句你们真的来了，后来又提到了起源珠，看来是早有起源宗的人告诉你，我们会来。起源宗总坛已破，剩下的残兵游勇，很难将魔掌伸到这偏僻之处。是扁龙环他们吗？是不是？诸位救过我的命，我万分感激。可事关玉香的性命，我们知道怎么解起源珠。真的吗？可你们刚刚不还说救不活了吗？能不能取，试试不就知道了。玉香，真的取出来了。老兄，这样，我们还需要你帮我们演一场戏。